刷到这个新闻，如果你打的疫苗是北京科兴中维的疫苗，那么恭喜你中标了。这家公司被查了，他给我们打的疫苗是通过贿赂高官、有关部门拉人下水，然后才通过了质量合格，最后实行到市面上打给我们。这下好了，我也中标了。这么天大的事情，竟然敢做这种假，拿着全国人民的生命安全在发财，出问题了。大家有没有刷到这个新闻？如果你打的疫苗是北京科